十二星座绝不只是十二星座。大家好，我是星星教授安格斯。旧历年虎年快乐，希望大家今年能龙腾虎跃，虎虎生风喽。本月中水星冥王星合相啊，泛指各个生活层面呢。当你出现了什么预感，就该去做什么事。比如说你梦到了些什么，什么印象深的事情让你念念不忘，那就是种冥冥中的暗示。而土天四分明显的指在工作层面，有些平凡面的惊喜正在酝酿中啊。稍安勿躁，待在你的位置，自会有好发展。接着告诉你由农历新年揭开序幕的二月星座运势。牡羊座的朋友，梁静茹跟张震岳都有首歌叫做《勇气》，他们指的都是爱情方面。当然你需要，但生活中呢，有时候我们会误解了勇气的意义，特别对牡羊座这个急性子的星座来说啊，勇气指的就是呢，不断失败而不丧失热情。这件事情用在工作上调整自己很重要啊，因为在新年开始，也许放假过久了，松懈了一些的斗志，在生活与感情呢，挫折的部分要学习让情绪释放，好眼泪坏眼泪都要勇敢的让它流出来啊。而公关交际面活络率直个性的你们呢，要记得保持着爱笑的眼睛，眼神呢是能散发出魅力的，你应该好好的运用哦。金牛座的朋友，泛指各个层面，你是本月幸运之星啊。但即便如此，还是有些事需要提醒你。你用过顶级家电吗？最高品质的东西，往往声音都是静悄悄的，蹲最低的永远跳最高啊。在工作上的时候呢，要压低自己的态度，那么让别人呢尊重你，会不会愿意跟你合作啊，能亲近你，那么你才能展开下一步的计划。而跟人相处之时呢，感情对象也是如此啊。站起来说话呢，需要勇气。但是坐下来倾听同样需要，所以呢，让自己能有一个适度的弹性运用在生活之中，你则会一切都美满。双子座的朋友，工作上好好思考自己的定位哦。悲观的人呢，在每个机遇中总是先看到困难，而乐观的人呢，在每个困难中呢，往往都先察觉到机遇啊。端看自己看事的角度，记得利用新年期间好好的调整，重新再出发。而感情上呢，远距离的欣赏，近距离的迷惘，总有种找不到分寸啊，刻度拿捏不准的状况，不如呢就趁着放假啊，调整一下彼此关系的距离啊。也许黏得太近不是好事，但是刻意的疏远也没有什么必要啊。在这之中呢，要全凭自己的感觉，记得用第六感告诉自己，哎，这个人究竟跟我之间呢，现在到了一个什么样的地步，而自己做出来的行为最好符合两个人的关系比较妥当。巨蟹座的朋友，在这个农历年期间呢，你没有好好休息，脑筋反而不断的在跑事情啊。其实保持思考是件好事啊。在工作上不要担心呢，采取行动会有怎么样的后果，反而你该担心的是没有行动，这样一切成绩你都看不见，自己呢是需要再勇敢一点的哦。而在感情上呢，单身的巨蟹呢，会有一种怕空欢喜，怕没有奇迹，怕来者不是你的焦虑啊。巨蟹不要太美化自己所有好感喜欢的对象啊，因为一切呢都要以眼前的相处才是最真实的。而有伴的巨蟹好好对待另一半，他们会在这段时间扮演你的贵人。狮子座的朋友，你有看过你在动物频道里的样子吗？当狮子沉默时呢，旁边的土狼群就开始叽叽喳喳了，因为他们要出来抢你东西吃了。在面对工作上的时候，不要对杂音视而不见啊，任何的小人呢都可能是对你有杀伤力的，特别是挡住你现实财路的呢，是一定要铲除它的、发挥你狮子座的利爪，在过年开始的这一波展现你的积极攻势啊。而感情上呢，寂寞是可以忍受，但也可以是享受。为什么？你要告诉自己啊，享受你仅有的拥有，知足很重要。也许呢，你有时候忽略了自己已经拥有的这些是多么珍贵，转眼一看，你才会发现他们的价值。处女座的朋友，工作层面呢，你需要很多的自省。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你想想，从让一个人生气的事情大小，就能看出一个人的价值。处女座不必样样事情都入心，因为为小事生气，会在别人眼中觉得你这个人计较太多，是不是格局太小？所以这是为什么说有时要宽容嘛。即使你感受到，你可以换一种解读方法，让自己觉得舒服啊。你要理解，身边的人毕竟都是不同的人组合而成，他才能发挥出更大的威力。而感情上有点真心换绝情的现象啊，所以呢，你不要一昧的只是对对方付出啊，对方给你一分，你再还他一分，有互动，感情才会成长。天秤座的朋友，我的上升也是天秤，所以我们有一个共通的毛病，就是有些天马行空，又喜欢创新，这两样东西
东西其实是有些矛盾的、啊、不如这么说呢，提醒自己，首先呢你要相信也确信一件事情是有可能的，然后它才有可能会发生嘛。所以呢做计划的重要性在这个过年的期间呢你是可以展开的、啊、那记得要有逻辑，当你觉得不足之处呢你也要找有这个专长的人来协助你辅助你啊，让别人进入你自己的内心世界是十分重要的。而在感情上呢，哎，隐形的翅膀啊很重要啊，怎么说呢，你要自己飞得起来才能 carry 你身边的人跟你一起飞啊，先把自己顾好你才有本事顾好身旁的人。天蝎座的朋友你们太聪明了，在工作上呢这个月份要告诉自己啊，迷惑不明就里有些时候也许是好事啊，因为有些东西真的到底是怎样别问，很可怕、啊、你管不到呢掌握不到的事情，工作你就埋手苦干自己区块的事就好了，你何必去探听那么多呢？这个绝对是对你提醒的一个好方向，免得你钻牛角尖却发现自己什么也改变不了啊。感情上要注意的是、如果你纠结于过去与现在，你就很容易失去未来啊。跟你的另一半呢不要去吵一些旧架，旧事重提翻旧账啊，绝对是最大的伤害。跟家人之间的相处呢，很多互动呢其实是没有意义的、啊、所以呢好好平和的沟通就好，真正有一些事情还是应该隐藏起来的。射手座的朋友你知道呢，你们是一个乐观到有时候太有信心的星座啊，要告诉你这个月份呢不要浪费时间在装模作样的高谈阔论上，宁可呢要真实的亲手操作并解决问题啊，务实一些会比较好。在工作的开始呢给自己一个乐观正面的想法它当然是对的、啊、但是你一定要告诉自己有很多你所不知道的事情正正在发生啊，所以保持呢很积极的学习心态也是十分重要的。而在投资理财的部分呢，射手座有些轻率也稍嫌没有耐性啊，很多低谷的部分你只要熬过就可以逐渐看到它的好转，千万别急着出场。摩羯座的朋友本月份要注意一些肢体的伤害啊，比如说你在做家事的时候或工作的时候呢一些肢体运用不当啊造成的受伤其实是可以避免的。而在工作上呢一定要记住跟人的相处啊，如果心存感激啊却不表达，那就好比是包装好的礼物却未曾送出啊，这对不善言辞的摩羯其实是有些可能的。对真正对自己有帮助或曾经帮忙过自己的人是应该要说些感谢啊，表达感谢之意的时候彼此的关系能更靠近啊。而在感情上呢会有一种独自走在沙滩上一个人一步步好寂寞的感觉，有些时候呢这能让自己想清楚自己身边的对象呢究竟适不适合啊，趁这个时间好好的整顿自己，你也可以为感情找到一条路。水瓶座的朋友在农历年后的一开始啊，工作上你就会看到一些不公平的现象啊，但你先不要想去改造它，只能先适应它，因为你管不了它啊，除非你真的脱离了这个环境，但还不到时候。而在感情上呢，你与另一半算是水乳交融啊，就像豆浆油条一起吃下去是最好啦，就是告诉你呢什么是一起做啊会更有想法，而且更能增添彼此之间的温度，也可以好好的计划下一步。单身的水瓶怎么办呢？交际非常的活络啊，而且你基本上也是都会去参加的，但在这之中不但常有爱情的机会，也可能会有工作合作的可能哦。双鱼座的朋友你们既敏锐又纤细啊，那么在职场上的时候呢对于一些叽叽喳喳的声音真的会有点受不了，但提醒你的是呢工作部分要是都没有人批评你，那就表示你根本也没做什么事啊，根本构不成别人的威胁，你要习惯并欣然接受，因为我是个咖啊，所以在你们眼中才碍眼哦，让自己硬起来才能发挥应有的战斗力。而在跟对象的相处上呢，自己一定要降低一点你的标准哦，因为双鱼座呢无论在选朋友啦或是选对象的时候都有一种完美主义病会爆发啊，那这样的话人家就会更难亲近你，唯有调整一下让你降低一点，哎，接受的这个范围是不是就可以拓宽一点，你的盖世英雄到时才会真的到来。